歌手2026直播舞台上，竇靖童翻唱咗莫文蔚嘅名曲《電台情歌》，驚豔全場。憑住佢獨特空靈嘅聲音、放鬆自然嘅台風，再加上別具巧思嘅改編，間中穿插即興口哨、慵懶唱腔，神態同音色頗有年輕王菲嘅神髓，仲被樂評評為今季流行歌最代表性嘅演繹。我哋一齊嚟聽聽。爱了以